嗨，欢迎回到游医塔罗。如果你喜欢我的占卜，请记得订阅、点赞，还有分享给你的朋友哦。想要跟未来的占卜产生更多的连结，也欢迎你多多留言。这一集我们要探讨的是，该不该放弃这个人，去还是留呢？以及宇宙给你的建议。另外，定期更新的双方关系能量检测影片也已在会员频道上架了，有在追踪的朋友欢迎加入太阳牌会员观看哦。好的，现在有3个选项，请你凭直觉做出选择，选好后我们依序解牌。让我们来看选项1的朋友，请你对应看看，如果有符合就可以继续往下听，如果没有就要麻烦你参考别组或是其他影片。先来看看对方的状况。对方的现况呢，我觉得他似乎是在抉择一些什么事情，那好像也似乎是跟他的家族他的原生家庭有关，那跟他的事业有关，再来就是可能跟感情有关了。也就是说，其实你的这个对象，其实3方的能量是蛮重的，但是3方能量你不一定要把它带入到就是人啦，我觉得也有可能是他的事业，就是总之是你们之间关系是会被外力干扰的。那外力就不限于一定是我刚刚上面举的这几种情形，总之呢，就是你们这段关系大概就是会被这种外力介入影响到。那也不能说都怪那个外力，因为呢，我觉得你的这个对象他本身自身呢，他的这个好像土象的特质蛮重的。那不一定他的星座要真的是土象，就是他这个人散发出来的给人家的感觉是这种好像比较稳啊，比较实际啊，他会比较务实。所以呢，我觉得最重要的他会拉回他自己自身身上。总之呢，他比较不像是那种一开始就是会飞蛾扑火那种类型的，他是稳扎稳打慢慢来的。那你看出的这张牌是一棵树嘛，那如果你是我的忠实观众，应该这张牌也看过好几次啊，就神木等级了嘛，就是好像要推也推不动，那他就是非常稳的在那里慢慢的扎根，慢慢的成长茁壮。那你看你要长到这么粗的一棵古树，其实也非常不容易。那你觉得它是很容易被你比如说枝条是容易被你搬来搬去弯来弯去的吗？不容易嘛。所以它是属于比较坚实，然后比较稳又比较缓慢的。我觉得这一位对象他大概就是心中自有主张的这一类型的人，那别人呢是比较没有办法去撼动他，没有办法去改变他的想法，他必须要自己想通。所以他现在目前的状态呢，也是回归于自己的内心，也不是说仅限于现在。我觉得他这个人的个性可能就是偏向比较谨慎，那凡事都会先想好，也许先想好说我跟你有没有未来，有未来之后他也会先再开始想说万一以后我们有没有可能会遇到什么样的困难，那他就要先想好怎么面对，怎么解决。那如果呢解决得了跟解决不了又有2条不同的路嘛，他会判断说到底我们能不能够走得下去。所以我觉得很多的桃花大概就是被他自己给掐熄了，就是那个刚开始燃烧的火苗可能就被他捏熄了他比较像是这种会自砍桃花的人。所以我觉得虽然可能有的族群因为我这边的确有看到是3方能量有原生家庭，那原生家庭如果他是已经有婚姻了，那就是他的家庭啊，所以这样子的话就有可能。可是如果排除这个的话，他比较不像是那种他比较没有办法做到脚踏2条船那一种类型的人啦。这个我是说除了他原本就真的是已经有对象，然后是固定关系，可能就是婚姻啊，在婚姻当中这种他已经有伴侣了，那可能这种这个是例外
这个是少部分的人有。那除了这个之外呢，如果你们是暧昧，那你确定他是单身的，你就不要多想他就不见得会是那个还有别人。那他的所谓的原生家庭指的就是他的爸爸妈妈、父母亲啊、爷爷奶奶这样子的家庭。好，我指的是这个意思。那我看到的大概就是他有几个面向在考量，大概是有3方面在考量了，也有可能他的事业也碰到了，他有需要变换跑道，还是说变换计划，还是有新的投资、新的改变，甚至有要转职，这个都有可能。所以他目前就是聚焦在他自身。那他呢，我觉得这似乎是有一段时间了。那你这个对象看起来也算是蛮有智慧，可能话不多，那一开口就是那种讲很有道理的，或者就是你如果认真要吵架，你可能吵不赢他啦，就是他可能思维逻辑都非常的清楚那讲话好像也都单刀直入比较偏向这种类型的直男或直女，好像也不会，他不会拐弯抹角，那但是他也可能不太懂得要去修饰他的言辞，所以很有可能他在讲话方面会很容易把你刺伤。那如果作为他的伴侣或者是欣赏的对象可能就是要避免把他的字面上的话再去多加揣测，因为可能就是越想会觉得越伤心而已。他可能讲话就是字面上的那个意思，那荧幕前的你可能就是不要想太多。如果你喜欢这个对象要跟他长久下去的话，偏向是要这样子就是耳朵要长茧不是就是耳朵左耳进右耳出，那他字面说这样的意思就是这样的意思，你就不要再去多想他是不是不喜欢我，他是不是在逃避我，这样子就不要去多想，不要延伸让自己好像陷入那个泥沼里面。好，那这边看起来他似乎呢想你们的关系，想这个他手上需要去抉择的、去权衡的，比如说事业或原生家庭想这些方面已经想一段时间了。我觉得好像快到了答案要揭晓的时候你们可能是在一个也许下一步就是要做出一个决定了看是说要确立关系，还是就是彻底放弃这段感情等等的看起来是到了一个要揭晓答案的时候那他呢，他其实有发现他自己好像这个心里有一个柔软的那一块，其实到了那一块的时候他都会想到你，他这一面是比较不让人家看到的，可是好像唯独只有你可以算是说有看到他这一面，或者是说你的出现呢会让他柔软的一面呢展现出来，那他可能自己也会有一些吓一跳，说原来被我深压下去的这一个面向还在这样子之类的，所以他也有意识到说你好像似乎跟一般对象不太一样，你是可以触动他心弦的人，他有意识到这一点。那他现在就是在抉择跟你到底要不要有未来的确是到了一个抉择的点好，那这部分就给你当做验证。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宇宙建议。好，从这一张牌可以看得出来，在宇宙眼中你们两个都是特别优秀的人其实你们有点像是不同世界的人，那偏偏呢又好像凑在一起，又好像很和谐，不会觉得好像很奇怪你们两个其实都有各自的地盘，各自的领地。好，一个你看这张牌就是一个属天一个属地的感觉所以有一个是有领地的，一个是有天空的。那我会偏向你可能是属于比较向往天空的那一派就以这张牌来讲，因为这张牌底下是一头这个驯鹿嘛那驯鹿也是踩在地上，跟刚刚的那一棵神木等级的树也是有一些异曲同工之妙那好那你这时候登场了好，
这边的宇宙是在讲说，其实你们两个啊，还真的是蛮有那种灵魂伴侣，还蛮有那个潜质，就是可以发展稳定交往啊，确立关系啊，就是往终身伴侣的方向哦。那但是呢，要怎么做呢？因为这个你如果是你看这张牌就是一个往天空飞，一个在地上守护巡守着他自己的领地，那但是整体的色系又是呈现的好像是融合的非常好，是蛮和谐的，甚至还有一些这个光点这样洒下来这些是非常美好的有一种岁月静好的感觉啊。那宇宙这边是建议你因为你们就是两个独立的个体，如果今天你变成了患得患失追着他跑啊，这个会有一点点亲门踏户的感觉，就是踩到他的领地的感觉了。好，但是这个人一旦把你化为他的领地，他必须要管辖的一部分的时候，他就是一个非常忠诚的对象。好，他是会守护这个原地，包含在原地中的你嘛。那你如果现在还没有跟他确立关系，你就表现得太积极，一直追着他跑的话，他其实会有一种被侵略感。所以呢你对待这个对象反而是你自己要去越过越好，你变成是要用吸引的，并不是追着他跑感情不是追来的，是吸引来的，尤其是对这个对象，因为他会认为他是有责任有义务要守护他现在有的手上的资源包含他这个比如说他看重的原生家庭啊、事业啊等等的，甚至是他自己的独立空间，他好像还蛮需要独处那如果说你没有给他这样子的独立空间，好去像刚刚举那个是树嘛去让他好好的扎根，其实他会感觉到不踏实的，会危险的。你像那一棵大树嘛，它必须要稳，那你一个打乱它节奏的像一个小精灵一样的，虽然有时候很可爱，但是如果认真想起来，他会觉得哇，这个是会有点打乱他的步调的那他就会开始有防备心。所以呢，宇宙这边给你的建议就是说，这段感情其实是可以成，但是是要看你，因为这个有这个正缘的潜质坦白说是有，但是呢，如果你一直追着他跑，看起来就是会比较偏向搞砸那一种啦。那如果说你把自己活得精彩，其实坦白说就是你要去赚钱啦。也就是说当然看你的年纪，如果你还是学生，这个可能就是你的学业你要出色要亮眼，你要有东西教的拿得出手这个意思那就取决于你们现在年龄阶段。那我就讲说，因为我的观众朋友大部分都是已经熟龄了嘛，出社会了，所以如果是以对出社会的人士来讲，坦白说就是你的经济条件要够稳，要有如果是那种还要他养的，他还要照顾你的，那他会怕所以呢，你这边呢，第一关就是所谓把自己过好，让自己闪亮亮的，就是你好歹你的收入也要稳定啊。你如果没有那个经济实力，然后还追着他跑，其实如果换一个立场想，你会不会怕？就是以社会人士来讲，如果你是16、17岁，我觉得可能不在乎。可是如果你们已经谈到了那个可能要谈婚论嫁的年龄，其实多多少少会有一些担忧吧好，那你就要先想让自己过得丰盛，让自己成为好像一个这种就是你不要条件那个经济的实力不要太差啦，不要太弱，尤其是你们两个之间有一个人看起来是权威感比较强的，也有可能是他，有可能是你，就是有差距，就是你们要达到一致，这段关系就能成。那一致呢，我觉得你对待这个对象的方法不太像是传统一般我们偶像剧里看到的一定要刷存在感啊怎么样。我觉得他好像可以把自己过得很好，所以他会要求他的对象也是要像他这样子，他会觉得这样才是正常的。每一个人都应该要各自独立，但是也可以，也就是说你们是独立的个体，但是
在一起的时候也可以很亲密，有点像是说他要找的是一个伙伴，一个战友，不是一个黏 T 的甚至是很依赖他的，甚至会无理取闹的太任性的那种，他不会想要。他对待感情看起来是非常理智，因为他是很稳的一个人。然后呢，如果说你把自己顾好，达到条件相当的话，看起来这段感情是还蛮有可能成功。那也就是说你们其实是心心相印的。现在接下来就是要让这个有点像是说船到桥头自然直，总之这个人他似乎也不会跑啦，那你就是给他赖下去。就如果你真的喜欢他的话，你就是赖上他了。但是赖上他也不是说一定要逼他嘴巴里讲出说我们现在确认关系，不然我就要去找别人。我觉得不是这样，这个可能比较偏向是那种内敛型的，有一些表白可能跟国家风土就跟国家可能民族有关系比如说我举我听到的比如说好像日本朋友可能会觉得说我们要先讲说你愿不愿意跟我交往，然后确认他要跟你交往之后才是正式开始。可是好像比如说像是欧洲有一些国家我就不讲哪一个国家了，他就会觉得说这样特别讲出来不是很尴尬吗？应该就是走着走着就在一起啦，自然而然的我们就接吻啦，自然而然我们就牵手啦，这样子就是在一起啦，为什么一定要这样说的这么死板板的呢？而且反而他们觉得那样子是尴尬那类似这样子，我觉得他是比较偏向就是说务实，所以就是你只要一直存在在那里就像空气般存在，那他有一天他其实自己会意识到说他需要空气，然后呢意识到他需要空气的存在的时候，他发现你就是那个空气那他就很明白，因为这是跟他这个好像要生存意识有关系因为阳光空气水就是必要的3条件嘛，尤其他又是一个神木等级的话所以你要成为那种自然而然的存在，就像大自然，让他有这种大自然怀抱中的感觉不知不觉就温水煮青蛙了那偏向这样子就会成功。可是你如果急，你想要赶紧捅破，他会感到防卫好，这个就是给你的提醒。所以宇宙给你的建议就是，其实就是看你要不要留，还是你真的撑不下去了。好，因为这段感情看起来是有可以稳定交往的潜质啦，那也看起来有。坦白说，如果讲满我看到的是比较满的，但是因为是比较满的就是说是有可能是终身伴侣啦，但是因为毕竟是大众占卜，所以我讲保守一点，我就讲说你们是有这种稳定交往的潜质，好像是灵魂伴侣这样。但是还是要取决于你，如果你真的等不及了，或许你有很多对象也在选择，你不一定要选他的，那就没有问题啊，你就是做你自己的选择就好了如果你觉得这个人不值得你等待，那绝对没有问题，你可以选，就是选别人这样子。好，那如果说你觉得可以再等一下下，你也没有差啦，也没有很急着现在要谈恋爱，只是点进来听听看他到底在想什么而已就是满头问号，不知道他在干嘛嘛忽冷忽热没有反应这种的到底是要干嘛？那这边就是宇宙也可能透过 UE 告诉你，他就是这样子的比较慢热的人，那你要成为一个好像大自然般的存在给他空间那你不要有那种亲门踏户的感觉，等他自然而然把你化为他领地的一部分的时候，他就是你的了好，那我们接下来看看他有什么话想对你说。在抽字卡前，请容 UE 招生一下。想学习宇宙塔罗的朋友，欢迎加我的 Line @UE_Tarot。UE 在教的课程是跟坊间不太一样的会教你开通与宇宙连接的方式达到灵通，且搭配牌卡交叉验证，是毕业后就可以执业的。但无论你要不要做占卜师，学会以后你要从事其他身心灵疗愈相关，或者是要提升自己心想事成能力、显化能力，甚至是想要疗愈自己曾经受伤的心，都将会非常有帮助。
那课程就是1分钱1分货，如果要学就学真的可以用的，先在这边欢迎你加入咯。没有未来，慢慢喜欢你，有点烦，想象美好的未来自己矛盾，没有未来又想象美好的未来哦。想约你出来，我让你看好啦，快了，你再忍一下了啦，勇敢一点。你爱我吗？想再试试看，新的开始，喜欢你依赖我，变成越来越甜了呢。我有很多顾虑，我无法面对你。对啊，他现在在一个内省的状态嘛，欣赏你哦，慢慢喜欢你，然后又欣赏你。你会喜欢真正的我吗？祈求奇迹发生。好哦，那我觉得啦，这些字卡大概要讲的就是说，他现在的确有事情是在权衡啊。那他好像没有办法说放下那些事情不顾，然后就谈感情。他不是这样的人，他会觉得说实际还是比较重要哦。面包跟爱情，没有面包哪有爱情啊？所以他如果现在的面包的这个经济状况有出了问题的话，他会希望说啊，有奇迹发生，这个祈求奇迹发生是连接到这样的能量哦。那再来就是说，他可能有陷入一些，我觉得是跟这个，或许他经济状况并没有很差，但是在他的心中，他觉得还不够稳吧。那如果说你开始真正越来越了解他，他开始对你敞开心门啊，你会喜欢真正的他吗？他会担心这样子哦，因为似乎你们现在的阶段就是两个人都还是有一些戴着面具的哦。他好像还不太敢让你看到真正的他，然后他无法面对你，可能是之前我这边是有连接到你们有一些族群可能有分手断联啊，或者是说他搞消失啊，这种都有可能。那可能最近有蹦出来，所以你才想说来测测看这样子，或者是说的确他就是属于那种久久才回一次讯息，你根本都搞不清楚他在干嘛。其实他呢也是知道的，也知道说好像说是你一定会很伤心，可是他嘴巴就是不会说出那种甜的话，那更何况是道歉的。所以你可能他有一种那种好像找不到台阶下的感觉，你可能要自己做台阶让他下这样子。如果你喜欢他，如果你不喜欢他就算了。那你都看到这里，我就是假设你喜欢他嘛。那他其实刚刚我有讲，他到了一个这个做决定的点了，他想要再试试看，好不容易鼓起勇气想要开始这个新的开始。那我觉得你就是静待消息吧。他是欣赏你的，然后而且他有一点点这种保护意识，他会觉得他喜欢你依赖他，无论他是这个阴性能量还是阳性能量啊，他都有一种好像大男人大女主的感觉有这种感觉蛮有肩膀的。那他其实是想约你出来的。如果你讲说老师我之前都有约他都不出来啊，那这个就是他心里其实这样想，只是可能他的嘴巴就是说不出那个好听的话，他就没有办法说好这样子哦。那他自己也是知道他需要勇敢一点的，我觉得他有开始在下定决心想要跨出去了。你看这个我让你靠，喜欢你依赖我，这好对应哦。那我觉得就是他有开始想要勇敢了，虽然他有很多顾虑，但是看起来他想要努力看看这个试试看新的开始。那你会喜欢真正的我吗？你爱我吗？这样子他都有一点点没有自信的哦。那起初呢，他是觉得你们可能是没有未来，有可能你们差距目前是大的吧，或者是在他的眼中觉得这样子是差距很大。如果他可以接受，那你可以接受吗之类的，就是觉得你们还没有说开。那所以他也会说有点矛盾哦，好，没有未来又觉得说好像想象美好的未来，其实他的确是想象过跟你在一起会怎么样。那他决定目前就是既然还没有办法说能够马上往前冲，因为毕竟现在还是有差距嘛，但是他慢慢的喜欢你，他也希望你不要走。那关于这个有一点烦，就是说可能他难得碰到喜欢的人，那心里很久没有这样子的悸动，有一点会干扰他的生活。所以
如果他是属于那种按部就班都要照计划进行的人，你这样好像天外飞来一笔的这种小可爱型的，他就会觉得说，哎，这个是有一点点说又闲但是又喜欢的感觉啦，就有一点烦，就你很烦呢你，其实他很喜欢这样子，他比较有一点说不知所措，碰到这种类型好像就是没辙这种感觉，所以这张有这样子的连接到这样子的能量哦。好的，那以上这个就是为你的解牌。喜欢我的影片请记得帮我按下订阅，这样有新的影片你就会优先收到咯。那么我们下集影片见，祝福你，拜拜。选项2的朋友，请你对应看看，如果有符合就可以继续往下听，如果没有就要麻烦你参考别组或是其他影片。好，第2组的朋友第2组的朋友可能我讲几个情形啦，因为这几个能量特别明显就是要么就是可能是那种你来看前任，好，或者是你们是那种老夫老妻，那感情感觉变淡了。好，那要不然呢，这感觉就是有一种，坦白说就是你可能会觉得不太舒服的能量。那我试着表达看看你就听一听，如果说不准的话就绝对不是，就不要硬往身上套你就可以出去重新选，或者是看很多其他的影片都可以。这边呢，我有感觉到一种他一直在利用你的能量，在操控你的能量，所以不排除你有感到，你有在怀疑这个对象是不是有在 PUA， 他是不是自恋型人格，或者是他是不是在暗中的偷偷的操控着你。他怎么样操控呢？就是他可能有时候给你糖吃，有时候讲话又很锐利。那有时候听起来像是在你会听不出他到底是褒还是贬这种言语，或者是他开的玩笑听起来就是人身攻击，但他却觉得很好笑。可能他是开你玩笑，然后自己一个人笑得很开心，或者是自己伙同一堆旁边的人都笑得很开心。如果你们有小孩他可能就是伙同小孩都一起嘲笑你。那小孩不懂事嘛，可是你完完全全知道他在搞什么，那你就会很伤心。然后类似这样子，这感觉有一点就是像老夫老妻啦，就是感情变淡了，然后有点就走到了那种7年之痒啊，还是说有一点出现分歧的感觉啊。坦白说有点这样子我希望你不要觉得不舒服就是我就是这个是验证那你会觉得说好像过去呢，他常常比较像是出一张嘴的人，他只要发号施令，那其实真正在做的都是你。所以说虽然你们看似有一些成果，但是如果没有你的话，你觉得他不会有今天的他。好，如果你们是一家人啦，就是如果你们是伴侣了，你可能会觉得这个家今天能够走到今天比较偏向都是自己的辛苦才有办法走到今天。那你的对象很有可能呢，他的这个外在条件是好的，外在条件不一定是他长得非常的漂亮或者是帅，就总之他可能是会被人家敬仰的，可能是会被人家行注目礼的，就特别突出。那所以呢，人家应该没有办法想象他在感情面前，或者是在喜欢他的人面前是这个德行类似这样子就是反差感是有的。然后你甚至会觉得他好像会故意惹怒你。其实或许你要的只是他一点鼓励而已，说一些好听的话。那他也不是不会说甜言蜜语啊，因为当初在你们感情还不错的时候，一定也是有这样子甜蜜的时候嘛。那你可能就是会想说，那个时光怎么就不见了那你会觉得说他心里明知道说你想要的是什么，可是他就是偏偏
好，因为觉得好像他故意在跟你作对，他故意在惹怒你，所以其实这个你仔细一起去查，其实也有一种 PUA 的感觉哦。但我们不要定义它是不是就 PUA， 因为这个其实还需要更专业的去厘清它。那我现在只是在讲一个验证，就是有这样子的感觉哦。那你会觉得好像求助无门，你想要跟人家说的时候呢，每个人都觉得说你已经够好啦，哦，你还有什么好挑剔的呢？类似这样子哦，所以你好像也找不到一个出口。那这可能比较偏向过去的情形啦。好，那这个对象呢，他的现况就是他发现说，因为他其实之前对你真的是有一些任性，他发现说他不能再这样了，好，开始有一些觉醒，好，他觉得其实你是一个很难能可贵的人，好，一个宝物，他好像意识到这一点了。那他怎么会这样子草率轻率的践踏你呢？好，就过去他的确有一种好像在玩的感觉，有一种耍任性长不大的孩子的感觉，就试试看嘛，看你会怎么样嘛，你又不会跑，类似这样子哈。你不要生气哦，你把它听完了好不好？我自己都感觉到有一点生气。好，那他现在觉得说，其实他就是你才是真正这个人生的旅途中是他的一个最佳的伙伴。那他呢觉得说跟你才是真正的未来，好像那个有一种再一波升起的一个爱意，现在才萌芽。就我不管你们以前有没有交往过，或者你说你们只是在暧昧，好，如果你们只是在暧昧的对象都没有在一起过，那这个就是他对你的爱意现在才萌芽，他现在才意识到说，哎呦，我之前好像太任性了，我怎么可以这么草率的对你？这个是暧昧都没有在一起过的。那如果你们是在一起过的，无论是前任或者是现任，就是你是不是考虑想离婚啊？这个都有可能。这样子的话呢，好像是这是第二度他对你又燃起了这个爱火，他觉得好像要珍视你。好，那这个就是验证，你这边就先对应看看符合的话我们就继续听下去。好，那我们来看宇宙建议该不该放弃这个人呢？去还是留呢？好，这边看到呢，你们就是你们是不同世界的人但是这个又比不同世界又再高一阶，就是你们用的语言都不同啊。好，如果你要讲爱的语言的话，可能爱的语言是不一样的。好，也许有一个人是行动付出的行动，有一个人可能是要的是肢体接触，好，类似这样子那讲话沟通也常常讲不在同一个点上，他讲东你讲西，那你们都会很容易误会对方的意思，因为这个感觉好像是思维逻辑也特别的不一样啊。有一种就是一个来自于金星，一个来自于火星啊，这两个不同世界的人怎么沟通呢？就看起来有这样子的情形，但的确呢，你们两个是相遇了，而这个相遇是有意义的，这个相遇为你们带来是各自的觉醒，所以你可能会觉得说你跟他的议题很像是照镜子，有时候他就是会特别触发你有伤痕的那个点，可能呢这些伤是你都没有意识到，他在潜意识的东西就是会被这个人给撩起来。那对于他可能也是就是我不知道你听会不会很不开心啊，就觉得他这样子精神操控我，怎么他也有这种感觉吗？亲爱的，其实他有他也会觉得怎么好像有一些点会被你撩起来，为什么哪里有伤口你往哪里撒盐呢？那你可能也这样想他好，这个是跟你们的灵魂，这感觉是有课题，这个业力需要对方来触发。那触发的原因是什么？其实是想要你宇宙是想要你要进行自我的疗愈啦，因为一定会痛嘛，会有情绪嘛。好，那情绪在哪里，其实心魔就在哪里啊。我们就要讲，不要讲心魔好，我们就讲说潜意识的某一个伤疤是需要拿出来
检视一下哦。那这个伤疤呢，有点像是说你尘封已久一个抽屉。好，可能你回老家啊，有一个你的书桌，你很久没有去打开那个抽屉了。那你把那个抽屉打开以后呢，你看到了这一些旧照片哦，是有一些伤痛的哦。那你就要考虑说，是拿出来把它整理，再看一看嘛，再端详一下，然后看一下啊，是不是过去了？过去的话，你应该不会心痛的。但你为什么现在还痛痛的呢？表示这件事情可能还没有过去哦。好，那你现在是不是要该做一个判断哦？你要加入你的理智嘛，去思考这件事情，我还要不要留下它呢？我要处理掉它吗？还是我把它灰尘拍一拍，擦干净，摆出来，摆在书架上？这变成是我一个很美丽的印记，还是说伤痛还没过，你就要把它放回抽屉里再关起来？这都是你的选择，没有对或错。看似这个对象就是会触发一些你这样子的点，那他也认为你有触发他，所以我这边有看到很像那种老夫老妻的斗嘴啦，坦白讲有。然后呢，你可能会一直觉得自己的付出都得不到回报，那你要的回报其实也不是说非常多，就只是刚刚我前面讲的，也许只是一个轻轻的抱抱你啊，或者是安慰的话，比如说老公你辛苦啦，老婆你辛苦啦，他就是讲不出来哦。那他好像仿佛也在等你讲，所以这是有一种互相拉扯。因为今天你会感觉到痛，表示你那个点还没有得到医治吗？你还会有反应吗？表示那个伤口还在流血流脓啊。那表示这既然让你碰到了，就是说你有这个伤口需要处理。所以呢，这段关系啊，我不会定义它是全部的不好或全部的好。所以宇宙这边告诉你的答案就是说，你现在的痛点很有可能是反映着你自己的伤痕，可能不是针对这个人哦。那你的确是有伤痕才会痛嘛。所以这段感情呢，要端看你怎么去看它。你如果就是觉得他处处在针对你啊，那可能就是这样了。所以考验到你自己有没有办法所谓的转念。那转念不是说逃避它，也不是欺骗自己，就真的是去面对自己的伤口。那面对伤口需要勇气，而且也需要智慧。有的时候呢，这个伤很深的话，也不是自己可以处理的。那或许你就真的是要寻求专业，因为你看起来求助无门嘛，你看起来就是朋友都觉得你过得好啊，只有你自己觉得不好，这朋友眼光会认为你已经很好啦，你这样子还抱怨，那比你惨的人更多呢之类的哦。你可能听到很多这样的话，所以你也闭嘴了。那这样子的伤痕，你一再的会出来的伤痕，势必就是表示就是说跟你这些平常的麻吉朋友闺蜜，这个是没有办法讲，因为他们没有办法同理你嘛。那你要怎么样凭着自己的理智去转化它？有的时候可以，小的可以，小的痛小的伤口是 OK 的，自己擦擦药就好了哦，擦擦优点啊什么就好了。大伤口万一要缝的怎么办呢？那你觉得这种要缝的伤口是跟你这些闺蜜朋友他们有办法处理吗？应该没有办法处理。所以有的时候呢，你甚至要寻求专业哦，比如说你找心理咨商师聊一聊，或者是好啦，比如说你就来学个塔罗好了，因为学塔罗也会帮助看到自己的内心。还有你看到非常多的个案之后，你会发现这些个案好像老天爷都透过这些个案在跟你说话，老天爷往往带一堆跟你的情况差不多的人来到你面前。所以不知不觉当中你以为你在疗愈他们，其实是他们在疗愈你。那你就会越来越坚强。等到有一天你看到你心中认为的这个，比如说你觉得这个对象好像是一个大魔王般啊，你看到这个魔王，你可能都会觉得他很可爱。好吧，我不知道你会不会想揍我，但是就是我也不敢讲说我能够100%都做到，因为每个人心中都有一些伤痕。那这个深浅是不一的。我虽然听起来讲的轻松，可是我觉得我自己在做占卜师的这一段路，也是一直被宇宙就是透过个案把我的伤痕又挖出来再看一次。
然后慢慢处理，慢慢处理，到后来我看他那种不是漠不关心，不是冷漠的把它压下去，而是会欣赏我那个伤疤，会觉得这就是我美丽的征战的印记啊，会感谢这个当初带给你看起来很不舒服的这个对象的。当然还是有一些没有办法啦，这可能就是需要一些时间，或者是等你再更强壮一点的时候，你再去打开这个抽屉，面对这个伤疤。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个对象有什么话想对你说。所以我再拉回来，我做个总结，就这段关系就是其实是端看你啦，因为这感觉就是一个觉醒，这个对象出现是要来让你觉醒的，那要就端看你怎么看。如果你撑不下去，当然你选择离开也是可以啦，可是问题是你的课题还没有去对付完，那你怎么会难保说下一个对象会不会又类似的情形又出来？因为通常我们那个有课题就是这样，你没有处理完，那你换下一个对象，他大概来的又会是差不多的类型。所以我这边我觉得不容易，但是我会如果是站在朋友的角度或者是站在如果你是我的学生我会建议你试着去面对看看这一位对象，就是如果你可以在这一场关系当中你得到了疗愈，你甚至可以原谅他，那我觉得你就无敌了，好像你的那个幸福，你的丰盛才会真正的开始。但无论是用什么样子的方式让你幸福丰盛，不见得是会再有一个对象更好怎么样的，但是也可能是在别的地方祝福你也许就是让你什么事业就发展起来你就再也没有心去管他那个好像在那边 murmur 在那边碎碎念的，你也不会觉得怎么样了没有杀伤力了有一天你会醒来，会觉得说其实我好像没有那么讨厌他了，那就是你得医治了。所以其实重点是你自己，不是那个对象，那对象是来触发你的。好，这样希望我这样讲你可以明白好，那我们就来看他有什么话想对你说。在抽字卡前，请容 Yui 招生一下。想学习宇宙塔罗的朋友，欢迎加我的 Line @Yui Tarot。Yui 在教的课程是跟坊间不太一样的会教你开通与宇宙连接的方式达到灵通，且搭配牌卡交叉验证，是毕业后就可以执业的。但无论你要不要做占卜师，学会以后你要从事其他身心灵疗愈相关，或者是要提升自己心想事成能力、显化能力，甚至是想要疗愈自己曾经受伤的心，都将会非常有帮助。那课程就是1分钱1分货，如果要学就学真的可以用的，先在这边欢迎你加入咯。被你看穿，你真的好温柔，把握当下，想象美好的未来。这张刚刚前面有出现过，或许你也可以去看看第一组你对我真的非常有耐心，检讨自己，等我状况好一点我才敢向前，想突破现况，放下理智，勇敢追爱，好甜蜜，我已不能没有你，谨慎，该怎么弥补？我承担不起，我没你想象的好，其实心中还有你。好，所以他这边你看刚刚我前面讲的那个，他好像似乎现在才明白，他之前是太草率，太轻看你了，太草率的对你了，他感到有一些抱歉，然后需要检讨，还需要弥补你的但是我觉得他这个人应该自尊心颇高，看似他是不会讲话这么甜啦。那但是呢，看起来他有慢慢的想要突破现况，想要改变想要珍惜，因为他其实觉得你真的还是对他非常的有耐心
这个，然后又很温柔的对他，你好像也没有一直在揪着他要吵，也没有说真的想要吵赢他也没有想要追着他跑这个要看你们的交往的程度啦那总之呢，他觉得你很有智慧你似乎是有看透了些什么有一种参透万事的感觉，也有可能你现在因为专注在你自己的事情上，所以你比较没有一直去把他的事情放大就是你转移注意力。好，那渐渐的他就觉得说好像你这样子的态度是不是就是好像他会觉得你非常的有智慧就是你也没有再追问他了那现在就是说我觉得他会准备这种有一种弥补的感觉吧，也许就是也许会比之前你们的互动会比之前更加的进步一些因为他这个有开始想要行动起来，想要弥补你的感觉那他也会觉得跟你在一起其实是很甜蜜的，因为你又很包容他，他觉得把握当下吧，就是现在你们现在是什么样子的状况他想要延续下去那如果说已经是断联了我觉得他有想要回来的能量那他有发现意识到说他已不能没有你，那你如果说你现在在看的是阴魂不散的前任，你可能会感到很害怕那你自己也要去判断就是如果你已经往前走了啦那就放下吧总之你今天是来看这个人的心声，他其实是有后悔，他想回来的，他觉得之前对你不够好的，因为他发现他其实心中还有你那但是如果说要承担什么责任，他又似乎还是承担不起，或者是承担现在这样子的後果，就是以你们的状况，因为我也有看到有一些好像是在测这个离婚了的对象他又会觉得说他有检讨自己，但是他又觉得他回不来承担不起啦因为好像该怎么弥补也没办法对，所以但是也有看到这种谨慎的能量，就是你们之间还是有一种叠对叠的能量，还在互相观察观望吧，看说你是真的改变了吗，还是只是演给我看呢之类的有这样子的能量在好的，那以上这个就是为你的节拍，希望对你有帮助。喜欢我的影片请记得帮我按下订阅，这样有新的影片你就会优先收到咯。那么我们下集影片见，祝福你，拜拜。选项3的朋友，请你对应看看，如果有符合就可以继续往下听，如果没有就要麻烦你参考别组或是其他影片。好，这边我连接到有一些无奈的能量，有一种远水救不了近火，所以不排除你们可能是有差距有距离的。那这个距离呢，有可能是真的就是远距离，那也有可能这个感觉好像怎么今天3组都有一种不同世界的感觉可是你们的这一对呢，看彼此是非常憧憬非常向往的就是巴不得自己可以活成对方的那个样子如果你没有特别想要像他那样就是也表示说可能你很欣赏他的无论他现在是什么样的状况，总之你是欣赏他的，他也是欣赏你的。那有可能呢，你是比较活泼灵动那他好，总之就是你们有一个人，因为我今天要讲的是他啦，所以我觉得应该是他我这样讲是因为大众占卜的能量有时候会互换啦，反正你就对应看看，反正不是他就是你们两个人之中有一个人呢，偏向是那种很忙那常常就是随口随到，或者是常常飞东又飞西，好像好忙就那种一生悬命就日文的一生悬命就是很努力他必须要很努力很拼命他可能又连接到
大概这几期常常出现的这种比如说警消啊，不排除有这样子的医护人员啊，就是那种比较在处理紧急的事情的，亲上火线的这样子的事情。那他常常会觉得他有一种无力感，他可以照顾别人，却没有办法照顾你。他其实是有一些不知道怎么办的。他看到你很像是他的白月光的感觉但又是似乎他无能为力，就是他如果想要靠近你很难。这个难呢，比较像是这个现实世界就自然而然有了一个隔阂，把你们两个拉开。那他知道呢，我觉得你似乎也感觉得到，你跟他之间是有一种很纯粹的喜欢。那他其实是喜欢你，只是呢又要表现的就是没有办法有应该不说表现，就是他逼不得已，他也没有办法有动作，没有办法跟你表达，所以你可能会感觉到他忽冷忽热，忽退忽进。如果你喜欢我，你怎么会只有这样？就是可能讯息爱回不回，你会觉得是这样，拖很久才回。那如果你不喜欢我，那你连回都不要回啊。可是他还会回，所以你可能要想一想，有没有可能是这个人真的很忙？如果你有办法看到他的生活的话，一比较之下，会不会其实他回你的讯息还算是多的？有没有这种可能呢？因为我这边有看到他其实是蛮珍惜这段感情，他想要向你走去，可是却无法，迫于无奈的感觉那他呢，到现在还是很坚定。过去我不知道他到底走过了什么样子的心路历程，但至少我现在看到他似乎是有坚持了一段时间他觉得你们两个其实是可以走很长久的，你们有一种强强联手的感觉，就其实你条件是蛮好的，跟他是很匹配只是就是这种使不上力的感觉啊，心有余而力不足，或者是远水救不了近火，那他会有一些觉得自己不配拥有你，因为你其实可以找到更好的，你其实可以不用屈就于他的，有这种感觉好吧，那这个就让你当作验证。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宇宙建议该不该放弃这个人呢？去还是留呢？哇，如果你是我的忠实观众，这张牌也太常出现了吧，应该有发现所以不排除又是同一组的人又选到了这张牌选过这张牌 N 次的请在底下加一底下喊右因为这是第3组也不能加一好，这张牌其实我瞬间连到的讯息就是你们就是彼此的一部分好像一个是鹿，一个是他头上的角这个有一点灵光乍现的角。那其实这个角头上的这个角要生成也是需要时间嘛，好像是急不得的，好像是必经之路。那你们两个相遇其实很有那种觉醒的含义说到觉醒，上一组也有这种含义，可是你们这一组有点像是这种上一组其实有比较纠结啦，但你们这一组感觉是心心相印的这一种觉醒，然后有一点像是说灵魂认出了彼此，很有可能你们前世就是有关系的，
前世就是恋人咯。那宇宙这边是在告诉你哦，这一段关系其实是值得等待哦，但可能不见得是会走到一般传统的想法的那种所谓的圆满的结局哈。比如说传统的观念可能会觉得就是要结婚，那我觉得你们这个不见得是一定会去执行那个结婚那个手续哈，因为看起来你看对方都有一种无能为力，有差距，远水救不了近火。那这个有差距也有可能真的是你们之中有什么东西差异很大，生活背景差异很大，两方家庭相差甚远，或者年龄差距很大，有一些比较不是传统眼中的门当户对哦，这个门当户对要打引号。所以有可能你们两个会发展成就是因为你们这个段感情是需要你们两个都下定决心要携手并进才会有结果，那这个结果又不是一般世俗定义的那种的结果我觉得啦，就是值得等待，那急不得，因为成长需要时间，就像你生一个小孩，他也是从婴儿慢慢长大嘛，慢慢学爬，慢慢会走啊，开口讲话啊，这个是必须要经过时间他才会长得好嘛，不是可以说跳过就跳过。所以你们今生相遇其实就是有一种需要一起成长，然后慢慢发现就是说你好像就是我的一部分。这个听起来可能有点悬，但是我觉得渐渐的你们会双方都会意识到说我们好像真的特别有缘分，有可能其实宇宙有在你或他身上都留下了一些征兆或者是印记。好，比如说你们可能有很类似的成长的童年，好，甚至阴影，还是说你们的经历有可能有一些是相似的，那或许是你们的生日是很相近的，搞不好同月同日还是怎么样颠倒啊这样子或者是生日就是连着之类，就是会有一些巧合，你会觉得遇到这个人真的是很特别，不是刻意想遇就遇得到的但他就是出现了，茫茫人海当中怎么偏偏就出现在我身边呢？偏偏你们两个就相遇了，你觉得这是巧合吗？我觉得不是这个是不是你们就是注定今生要相遇的？那所以呢，你们这段感情啊，会经过这样子的阶段，就是从觉得不可能走在一起，到两方渐渐认定了彼此其实就是彼此不可或缺的那一部分，那一块拼图，有了对方就感到完整，而这个完整又不像是传统定义的那样子的条条框框下的完整，是你们两个认为的完整，然后两个携手并进，两个都要做出决定我们决定要跨过这一些挑战，一起携手并进，就会影响你们想要的未来。那这个未来有一点点像是说要有一种其实还蛮有那种古时候那种私奔的能量啊，就是不顾一切，我们两个要选我们心之所向，也就是彼此。好，这个好像是仿佛看到了一个进程，那也当然是要看你有没有办法撑得过去啊。如果你觉得你不要这样子，你觉得这样叫做虐恋，你觉得不能辜负家里的期望，那当然你有自由意志，你可以选择不要嘛。但是今天你是来看塔罗牌，那宇宙就是透过友谊来传递给你，就是说其实这段感情是值得等待啦，那看你要不要而已，这就是取决于你的自由意志。那你如果
觉得没有差，我可以等他哦，我也不急。好，那你就不妨等待看看，因为这看起来成长嘛，需要时间，就像养孩子一样哦，急不得。好哦，那如果不要就不要哦，这个就是自由意志最大。那但看似这个是一个很特别的缘分啦，如果你选择不要，这个人大概就是会一直留在你的心里，他太特别了。我连接到是这样的能量，你们两个应该都很特别，都是属于那种灵性比较高的。可能你们今生如果啦能够所谓的走在一起修成正果，应该是要来帮助这个世界转化，可能讲玄一点，就是要来提升地球的振动频率啊，这种的好像是有使命的但是当然啦，回到我刚刚讲的自由意志最大，你还是可以选择不要啊。好哦，那如果要的话，看起来就是会一起做一些什么，那就是人生中的好伙伴，然后也像知己，也像亲人，也像恋人一般的爱。好，那我们接下来看看他有什么话想对你说。在抽字卡前，请容 Yui 招生一下。想学习宇宙塔罗的朋友，欢迎加我的 Line @YuiTarot。Yui 在教的课程是跟坊间不太一样的哦，会教你开通与宇宙连接的方式，达到灵通，且搭配牌卡交叉验证，是毕业后就可以执业的。但无论你要不要做占卜师，学会以后啊，你要从事其他身心灵疗愈相关，或者是要提升自己心想事成能力、显化能力，甚至是想要疗愈自己曾经受伤的心，都将会非常有帮助。那课程就是1分钱1分货，如果要学就学真的可以用的，先在这边欢迎你加入咯。你是我的菜，怕受伤，小迷糊，旗鼓相当，就是强强联手的感觉。我的经济状况不太好，暂时离开，自己都顾不好还谈什么？因为他很看他顾不了你呢。你在拒绝我吗？故意气你，谢谢你照顾，希望被你看见，是我不对，希望你心里有我，你不主动，我也不主动。崇拜，梦里的我们是如此美好。好我觉得你们现在的关系有可能是按下暂停键的时候啦，就是你可能会感觉到他的这个，比如说如果你们是平常是以传讯息为联络方式的话，可能他就是讯息都回得很慢啦，那有可能慢到那种好几周然后才回，类似这种他有一种无能为力因为他这个经济状况有可能是或许他的工作很辛苦，那他一直这样子就是在从事这种救火的工作这种都要比较忙碌随口随到的工作，他其实也有考虑想转职吧这个可能会牵涉到他的经济状况，那他需要先顾好他这一块，所以这个会有一种暂时离开的感觉，暂时登出了那所以他会觉得说自己都顾不好还谈什么，那如果你需要一些情绪价值，需要一些陪伴，他似乎是给不了你目前他的现阶段是这样。再来就是说崇拜就是你们是彼此欣赏的，他很欣赏你他觉得你活的样子是他向往的，这个是刚刚前面有讲那我觉得就是你可能会在犹豫说如果说他都没有回你讯息，你会犹豫说是不是还要传给他，我觉得你可以传就虽然他一直没有读，还是说他很久才回，你好像偶尔报报平安或者是你有一些开心感动的事情跟他分享一下，他
过一段时间一起看的时候，好像他是可以接受的。有的人可能不能接受啪一大串讯息，可是你看他这个，如果你不主动，他也不主动哦。然后就他甚至会觉得你是不是在拒绝他，你是不是忽略他了，你是不是比较不爱他了。所以有一点点所谓的作吧就是难呢。你对他我觉得啦，因为他喜欢你啦，所以你的讯息如果所谓的比较多则一点，他是可以接受的。那当然如果他碰到不喜欢的人，讯息超过2-3封他就觉得很烦哦。但他看起来是不会，因为你是他的菜嘛。那他有一种这个自尊心可能他自尊心比较高，那他会怕受伤。你们两个可能目前呈现着你不表态我也不表态这样子的一个姿态那他其实觉得你是很可爱的，有一种小迷糊的感觉。你可能有一种傻大姐，还是就是这个大智若愚吧。你平常是很有智慧的，可是在他面前好像有时候会退化呢，变小孩的感觉他会觉得有种小迷糊很可爱的感觉那旗鼓相当刚刚讲过了，就有点像是强强联手，所以其实他是觉得你很棒的崇拜你嘛。然后故意气你，我觉得这有可能他是在测试你。刚刚我抽到的那一瞬间有这样子的能量他可能会看看你的反应是怎么样。或许他过去以前有喜欢的对象都会被他气跑，那他也会测试看看你的底线在哪里，你会不会也因此而气跑了那我觉得他有感受到你是照顾他的，你很关心他，他是很感激的。那再来就是他自己知道说他的行为可能会让你觉得不舒服可是这个感觉就是他有一点也好像也没说不出口，那他可能就将错就就错了吧希望被你看见这个心情是有的，所以他还是希望你稍微追他一下呢。看你啦，你参考，我觉得还是你还是不要疯狂传讯息的那种，因为我怕你听到这个你就万一是那个很冲的那种人，就哇你狂传20-30封，人家真的会吓到啦。但我觉得你就是特别有值得纪念意义的事情或者是特别感恩感动或者是想要鼓励他，鼓励也不要太多就是你就自己斟酌如果你传了个3-5封他都一直没有读，那你就先暂停一下好了就是你就自己要去斟酌一下。因为他这样子的表现会有一点点疑似像回避型依恋的人格。那如果你刚好是属于就是那个焦虑型的，你听到这个话你可能就追过去了就不要你要自己去斟酌，因为他觉得你其实是跟他旗鼓相当的嘛，所以你要斟酌他传讯息给你的量，你要抓到，尽量去抓一个平衡啦。那你就是如果他真的都是句点王，就讲一个字就没了那你可能回你的讯息就也不要打太多字了，就是稍微学他，然后你要去取得一个平衡。但是你还是要刷存在感看起来是要的他这个你的对象他是自尊心比较高，他要你主动但又不能过头嘛，所以你还是要刷一下存在感，如果你喜欢他的话好那他有梦到你，因为他觉得这个梦到你因为这个梦到你的时候可能醒来会觉得说希望你心里也有他好你看这个会梦到你嘛，这个就是宇宙大能的手在拉你们两个走在一起你们两个这个相遇好像似乎是被带领的那可能你就算不跟他联络，好像老天爷也会让他一直在梦里梦到你所以你也不要太着急好那以上这个就是为你的解牌。喜欢我的影片请帮我按下订阅，这样下次有新的影片你就会优先收到咯。那么我们下集影片见，祝福你，拜拜。